这地不可见。对了。是。跟着吧。好的啊。好的。到150分钟了。你要是不明白这个多少？没有，不要动。好，稍微红，你再拧，关上。拧。这个安全锁。不打开盖上。看下车，拍下头。好。按钮。长按是吧？摁一下就出光。完了。是。再上来一个。是吧？这个还是设计还可以。